蜜漾晨光，蜜香花香调，小花茉莉配上玫瑰，重点还有木兰花，前调蜂蜜，蜂蜜的味道很棒，蜂蜜的香气比起一般我们在使用水果做香饮，它是更适合拿来做花香的香饮的。它的香调会稍微分成两个阶段，一个是蜜，再来是蜂蜜接花香，再来蜂蜜的味道没了之后变花香，蜜漾晨光。